大家注意看，我那3个闺女每到周末回家就吵着要吃肉。今天在餐厅吃饭的时候，学会了猪肉的神仙吃法，餐厅1份就要188，自己在家做成花肉，切成小丁，搭配上口蘑增加营养。四季豆切小段，丰富口感。四季豆下锅煮3分钟，一定要完全放姜葱、料酒去腥，半勺的生抽，适量的蚝油，抓拌均匀，先腌制8分钟入味，放上1个蛋黄，再放1勺干淀粉，继续抓拌。油热下锅，小火慢煎。我最近都在家，炒熟后放入口蘑，继续小火慢炒的吸进去，这样做出来会更加的鲜美好吃。倒入煮熟的四季豆，调味很简单，放入灵魂欧芹、大蒜、盐，有了它，其他调料都不用放了。配料表非人小孩子的都可以放心吃。最后大火迅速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焦香的猪肉吸足了口蘑的汁水，真的特别鲜美好吃。如果你是因为没有欧芹、大蒜、盐的，记得点我的头像了解详情。